在当今英国王室众多成员之中，若论哪位成员最引人关注，恐怕非梅根莫属。作为英国王室历史上首位具有黑人血统的妃子，她似乎注定是不甘平凡的。自从梅根嫁入王室后，关于她的各种风波就闹个不停。英国王室一夜之间成了是非之地，被英国各路媒体争相报道。在关于梅根的各种风波之中，最让人津津乐道的，恐怕是关于梅根娘家人与梅根的纠纷。自从梅根公开与哈利王子的恋情以后，梅根的父亲托马斯、同父异母的哥哥、姐姐都接二连三地向媒体公开爆料，曝光梅根的各种黑历史。梅根与娘家人各持一词，都认为自己有理，让外人无法看清谁对谁错，谁是谁非。而现在，梅根的父亲托马斯突然有了新的行动。据英国媒体《每日快报》报道，梅根父亲托马斯公开作出警告，声称他在有需要的时候将会在法庭上作证，提供证据，曝光一切真相。《每日快报》这篇报道的题目是“托马斯·马克尔警告说，如果他在法庭上提供证据，一切都会水落石出。”对此事，小编的看法是，梅根的父亲托马斯声称要曝光梅根已经不是一两天的事情了。但是好像每次他都是空口说白话，没有提供什么实质性的证据。这次他竟然说要在法庭上爆料，提供证据，看来是有备而来的。因为在法庭上所说的一切都必须有证有据，不能无凭无据，随口胡说。所以此次小编也很想看看梅根父亲托马斯到底要在法庭上曝光些啥真相，梅根背后到底还隐藏了什么不为人知的事情。对于这件事，您怎么看？近日，英国广播公司和天空电视台节目主持人安娜贝尔·克罗夫特向萨塞克斯公爵夫人梅根·汉马克尔发起了猛烈抨击，指责她迫使哈利王子做出辞去王室职务、离开王室生活的决定。哈利王子和妻子梅根离开王室，是不是希望追求他们想要的新生活，能符合他们对隐私的要求，以及寻求更加幸福的生活方式？然而，克罗夫特女士认为，梅根亲手毁掉了丈夫的幸福，把哈利从王室和他的家人身边骗走了。克罗夫特接受了英国皇家记者理查德·伊登的采访，她说，我真的不知道我现在是否是君主主义者，我也不确定自己对梅根和马克尔的看法。他似乎把哈利从他的家庭、他的家人身边带走了。现在，哈利被剥夺了王室头衔，失去了职务以及他作为女王孙子的职责。这是梅根给他带来的幸福吗？克罗夫特认为，梅根在他和哈利的婚姻中占据了完全的主导地位。只考虑自己的想法，让人无法理解的追求，毫不顾及哈利王子的感受以及他做出这些决定后要承担的后果，并且，克罗夫特认为，梅根和哈利在加拿大开始新生活后，梅根也不会因为丈夫的付出改变什么。他补充道：“我认为他在加拿大也会是这样，我完全看不出他们在加拿大能过上更安静的生活，我也不认为哈利和其他王室成员分开生活会更幸福。在早些时候，梅根同父异母的姐姐萨曼莎·马克尔也提出了相同的观点。在独立电视台今天早上节目中，萨曼莎表示自己认为是梅根提出了要退出王室的要求。我们暂且不论这一决定是谁提出来的，但可以肯定，哈利是支持这一想法，并希望和妻子开始新生活的。然而，最近英国网友在分析了哈利王子离开英国前的某些举动后，得出了一个结论：哈利在离开前可能已经后悔了。有网友指出，哈利在离开前可能已经后悔，但是他已经没有退路了。不过，哈利后悔的原因并不是因为他对梅根不够坚定，而是王室和女王给他留下的权利和他预期之中相差太大了。根据哈利·梅根在1月8日发布的令人震惊的声明，他们似乎只是想离开王室生活，并没有打算完全脱离王室。这对夫妇想要在未来以王室普通成员或者说低级成员的身份，继续在私人事业或国外工作上得到帮助。然而，
哈利王子在经过几天和女王、王室高级官员、高级助理的谈判后，被迫同意以比他们概述的严厉的多的条件退出王室。白金汉宫发布声明表示，根据新协议规定，哈利梅根明白自己必须辞去王室职务，包括官方军事任命，他们将不再接受任何用于王室职责的公关资金。在女王的支持下，瑟塞克斯公爵夫妇将包括他们的私人资助者的和机构，他们不能再以任何身边代表女王，也不能再使用他们的人权头衔，因为他们不再属于王室成员。在1月19日，哈利王子的演讲似乎透露了自己对协商结果的不满以及太过仓促的悔意。他表示自己希望继续为女王、英联邦和军事协会服务，并补充道，不幸的是那是不可能的。人们认为这时的哈利已经感到后悔，但他已经没有退路可选，就像他所说的，别无选择。也许并不是说自己在做出这一决定前没有其他方式改变自己和妻子在王室的处境，而是事已至此，自己除了离开别无选择了。凯特·米德尔顿在英国王室很受欢迎，但她在刚嫁给威廉王子那会儿与众多皇室成员都不亲密，唯独与威廉的弟弟哈利王子走动多。哈利王子性格活泼，经常成为威廉王子与凯特王妃生活的调味剂。凯特王妃为人和善，也乐意帮威廉照顾哈利，在这家餐桌上特意为哈利王子留了一个位置。哈利王子在13岁时就失去了母亲戴安娜王妃，全英国人都心疼他，但其实他的哥哥威廉也只比他大两岁，境遇比哈利好不了多少。哥哥的保护是比较宏观的，没有嫂子的关爱细腻。自从威廉王子和凯特成家后，哈利王子就又多了一个亲人，他感受到了姐姐的关爱，更感受到了长嫂如母的温暖。凯特·米德尔顿在娘家排行老大，他还有一个妹妹和一个弟弟。做惯了姐姐的凯特对威廉王子的弟弟就像自家亲兄弟，关爱和保护都是自然而然的。哈利王子懂得感恩，对嫂子凯特王妃非常尊重，甚至连婚姻大事也会向凯特请教。凯特看到哈利王子幸福，便没有过度审视梅根，他还主动与梅根亲密，希望两个小家庭可以处得更愉快。但该来的终究会来，梅根·马克尔就像一颗定时炸弹，扰乱了英国王室，也破坏了肯辛顿宫的团结。哈利王子成为父亲之后，更看重小家庭的温暖，他对梅根百依百顺，甚至为了他放弃王子殿下的身份，一家三口离开英国前往加拿大生活。他像一个叛逆的孩子，对嫂子凯特王妃没有任何交代就离开了这个大家庭。但凯特王妃的心还是很柔软，她一直在担心哈利。凯特王妃身为局外人，对哈利王子和梅根的家事不能干涉过多，但她一直在惦记哈利王子的处境。根据美国周刊的一位内部消息人士透露，哈利王子和梅根走后，凯特王妃公务安排频繁，几乎没有时间休息，可当她躺在床上时又会翻来覆去的睡不着。她担心哈利王子在国外过得不好，也担心会和这个弟弟长期见不上面。凯特王妃的思虑值得理解，毕竟她和梅根·马克尔已经相处了一年多时间，知道哈利王子根本驾驭不住梅根。哈利王子现在信誓旦旦的为了儿子和妻子抛弃了王室，可他真的能一直满足梅根·马克尔的梦想吗？倘若哈利因为长期失去王子身份而变得平凡，那梅根是否会再次离婚寻觅下一棵大树，这无从得知。但能够想象得到的是，哈利王子必定会再次受重创，就像23年前戴安娜王妃离世一样，给他带来毁灭性的打击。凯特王妃心细如发，又懂事贤惠，所以她不会以剑桥公爵夫人的身份做出任何行为，只能默默在家里担心弟弟哈利王子。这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内部人士说，他在门后默默流泪了，他希望可以和哈利王子保持联系，他想念他，担心再也不会和他那么亲近了。这完全是一个老母亲的心境，凯特王妃对弟弟哈利的思念和关心，就像母亲对叛逆离家孩子的担心。
他是一个好嫂子，偷偷抹泪的行为令人心碎，又觉得格外温暖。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